狗哥在带路吗？狗哥，真的在带路啊！哦，到了，好，谢谢狗哥，谢谢狗哥。盘点汪汪队立大功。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这是个中国警察。就是前面那几个。我妈没有关那个油锅，结果就着了狗，然后就开始大声的叫，帮我家提前预防了很大的这个危险。金胖，谢谢你啊！上不来，跟我走，找到了。就是听着那个羊群就比较骚动，我们就出去看去，结果看到来了一群狼，完了这个狗就撵跑了，就感觉小狗很勇敢。这不到1岁呢，他妈妈是个獒。我是你的汪汪队长，总是微笑后场，在你心里站岗，做驱散悲伤的光，做你的汪汪队长，瞄准微笑。想不想吃？想吃你教一下。近日，国家移民管理局经逐级推荐审核，评定鹰空等15只警犬为首批功勋犬，并给首批功勋犬带犬移民管理警察记个人3等功。这一批功勋犬中，有的在搜捕追踪犯罪嫌疑人过程中发挥重要作用，有的协助查获大量毒品、危险物走私物品，有的多次参与大型勤务表现突出，是协助移民管理警察维护口岸边境稳定的重要力量。汪汪队，汪汪队，我们马上就到，不论大小麻烦，出现冒险湾。而且你2天晚上帮我抓派人，你到我们派出所上班了，好不好？热心群众跟我们接触了。现在也给我150米干出去了，感谢西安市热心。
给他找了，组织亲戚，又组了不少人在那地方，一个一点找，一直找到天黑，也没找到，就很生气。不到1分钟时间，在这个乞丐搞的麦地里边，把这手机找到了。发现这个小狗跟着。人仔狗也在跟踪之后你目前看不上仔狗。如果世间万物能跨越，能相爱，也能成全于海，我能离而多远，多危险的看不见。今天没段子，我家着火了。感谢雪糕不停地叫，把楼下大哥叫醒了，发现我家全是烟，赶紧给我们打电话。回家路上人都哭没了，还好猫猫狗狗都平平安安。大家一定出门前检查好各种安全隐患。如果没有雪糕，我不知道结果会是什么样。他虽然吓傻了，看见我哭还是会对我笑。谢谢你，雪糕。有着新的光，很暖，与你有关。